恭喜落霞峰男弟子王冕和落霞峰女弟子张秀牵手成功。努力不一定会成功，但躺平一定很轻松。再过1个月就要被赶下山了，也好，回家种地，岁月静好。韩风，你爹我牵手成功了，马上就要能双休了，赶紧祝贺一下你爹！滚滚滚！好大儿，赶紧去跟我儿媳妇双休吧，少在这里打扰你爹。咦，我的玉牌呢？那么大一个玉牌牌呢？不会被那好大儿偷走送人了吧？好了，台上只剩江苏柔、叶龙渊、韩风3人。本座问你们，可愿选择江苏柔为你们的道侣？我愿意。从3年前，我便对江师妹有着深深的爱慕，此生非她不娶。我将用我的一生去呵护她，给她全世界最好的东西，给她想要的一切。韩风，你愿意吗？我愿意。输给叶龙渊不丢人，说了愿意就没人来烦我躺平了，皆大欢喜。江苏柔，请选择你的心动弟子，记住，这是你最后的期限了。我选择韩风。啊，美女，你几个意思啊？眼瞎呀！完了完了，看他这表情，肯定是记恨上我了。我还怎么接着摆烂躺平啊？我的悠闲生活啊！恭喜韩风首次结为道侣，获得姻缘赐福，激活修为返还体质。从今往后，道侣修炼获得的修为将会通过姻缘赐福10倍返还韩风。韩风赠予道侣功法、神通、宝物，亦会按照赠予宝物10倍价值的宝物返还韩风。赐福赠予的任何物品，韩风无法转赠给任何人，返还的倍数会随着韩风的境界提升而增加。请记住好道侣格言：爱老婆，疼老婆，做一个优秀好男人。只要人人献出一点爱，世界将会变成美好的人间。这躺平的新姿势。只要人人献出一点爱，世界将会变成美好的人间。这躺平的新姿势。姻缘赐福，爱老婆疼老婆，让我当舔狗，好麻烦啊！江师妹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叶龙渊，注意秩序，不得大喊大叫，缘分自有天定，要互相尊重。风长老，弟子只是疑惑不解，我喜欢了江师妹3年，痴心一片，她应该都看到了，可她却选了别人，我只想要一个解释。你话多，大家都很疑惑，江苏柔，你还是解答一下吧。苏柔啊，你可想清楚了，韩风就是一个不能修炼的废人，对他对你都没有任何帮助，现在后悔还来得及，长老为你做主。不后悔。好，我宣布落霞峰杂役弟子韩风与外门弟子江苏柔牵手成功，结为道侣。你咋光问他不问问我后不后悔啊？怎么废物没人权啊？哎，麻烦事儿要不断了。咦，等等，他修炼我就能变强，那我岂不是可以接着躺平了？算了，就这样吧。哎，回来！咋了？你道侣啊，交换定情信物啊。凝气丹，下品灵气，我身上就这一件值钱的东西了，从药田里刨出来的。韩风赠予道侣下品灵气1件，获10倍赐福返还。中品灵气寒冰匕首1把，是否领取？好家伙，来真的！暂不领取。管他呢，回去继续躺平。行了，不用送了，您回吧。你就不好奇我为什么会选你？你眼瞎？实话告诉你，因为我资质足够好，是罕见的天灵根，能靠自己飞黄腾达，不需依靠男人。叶家势力太大，叶龙渊野心勃勃，我不喜欢被拘束，他想当我的男人，我又岂能随便将身子交给别人？选择你，只是因为阴阳和气需要道侣，也因为你足够废物，不会拘束我。这就对了嘛！要是他真看上我，要么是图谋不轨，要么是脑子有病，都得赶紧跑。至于被骂废物，呵呵，早就习惯了，无所屌味。内心独败。至于被骂废物，呵呵，早就习惯了，无所屌味。所以从今天开始，你我互不打扰，你做你的仙子，我种我的药。也不能算是互不打扰，对吧？我拿你当挡箭牌，确实给你添了麻烦。你努力修炼吧，等你开通灵脉后，每10天可以来找我双修1次。如果叶龙渊找你麻烦，你可以告诉我，我会收拾他。这是长老给的奖励灵石，你我每人10块，全都给你了。努力双修，听着就好麻烦啊。唉，主体4这家伙又跑去哪里闲逛了吧？主第2道侣3由炼气期6层突破至7层，赐福返还道侣突破增长修为的10倍。大惊，这么多灵气，不引导的话会遭遇灵气反噬的。主体1打通灵脉，激活灵根，为变异天劫灵根、风灵根。炼气期1层、2层、3层，这就是有灵气的感觉吗？炼气期7层巅峰，20块晶莹的灵石只吸收。闭目我有了灵根，
还是个无法修炼的废物。你只是无法自己提升修为，需靠道侣提升而提升。如今你灵气饱和，无法吸收灵气。韩师弟在家吗？是马老大，你找我什么事？恭喜韩师弟呀，跟江师姐结为道侣，飞黄腾达，指日可待。牵手成功后，还拿到了灵石，对吗？马老大是想要我的灵石？不，我不仅要你的灵石，更要你的命。你得罪的是叶家的小公子叶龙渊，他家可是有结丹强者的。所以叶龙渊让你来杀我了。叶师兄让我先让你当不成男人，再打断你的双腿，慢慢折磨。但我怕你去告状，所以我只能不小心把你打死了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唉，想躺平怎么就这么难？什么？你怎么会？你不是废物吗？对，我是废物，但我是炼气期7层的废物，而你是一个30多岁才炼气期4层的废物。麻烦才刚刚开始，下一个就是叶龙渊了。连一点痕迹都没有留下，难道是这匕首的冰寒之力在刺入时就冻结了伤口？看来这把匕首还真不错，最起码不留痕迹。现在灵气消耗了些，正好可以吸收了。得罪了叶龙渊，他背后可是有结丹强者的家族。马老大失败了，以后肯定还会有更多麻烦。可我能怎么办？努力也突破不了，只能接着躺平，养养花，晒晒太阳了。不对，马老大的身体还埋在药铺里，万一有筑基强者用神识扫描，一下就能发现，我得赶紧处理掉。真当宗门执法长一是吃干饭的，在龙渊没证据也不敢乱说，但要是被发现，我可就百口莫辩了。啊，这么快就被人发现了？是谁？这是什么动物？竟然在动内聚身体？是只小狐狸，它在吸收残余的灵气。你是灵兽灵跑出来的灵兽吗？不是呀，我是野生的。你不怕我吗？你不怕我吗？我为什么要怕你？倒是你，我手里可是有铁锹的，一下就能把你打晕。因为你对我没有杀心和恶意呀，我能感受到别人的恶意，但你身上没有，所以我不怕你。你还挺有意思。那你吃饱了吗？我看你以灵气为食，这个给你。啊，谢谢。这可是灵石，他就这么吃了？没有饱，还能再给我一块吗？我怕再饿了你就不给我了。你倒是吃饱了，可我这麻烦怎么办啊？被你刨出来，处理起来更麻烦了。这是他的血气精华，你吃了吧，对修为有帮助。算了，吃了也没用。这下好了，任谁也发现不了。好啦，麻烦解决了，我们去休息吧。你这家伙，我们？不然呢？你跟着我干什么？那我去哪儿？你回你家去啊。我哪有家啊？我一直都是东躲钱藏的，害怕被人看见，被人抓走当灵宠啊。难得遇见个对我没有恶意，还愿意给我零食吃的大渊好心人，我当然不走啦。你刚刚是不是说漏了什么？没有啊，你听错了，因为我没有修为啊。哦，你那么厉害，又是吃零食又是处理麻烦的，为什么会怕人类啊？不吃灵气我会饿啊，你放心，我很好养活的，好几天吃1块零食就够了。你没有修为，为什么要吃灵气啊？那行吧，没有威胁，还能处理麻烦，好像还不错。喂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韩风。你为什么不逼我签订契约，让我给你当奴隶呢？我懒。这家伙比我还会享受啊。我饿了，你去给我找点吃的来。你不是1块零食能维持好几天吗？你怎么又饿了？那你自己去找啊。我闲着有点无聊，想吃点东西，我懒得动。说起来，我也有点饿了。这是木灵三珍花，难道是昨晚那个气血精贤华？30多年的气血，培养出了30年药灵的三珍花，它一定很好吃。送给江苏柔换取返还？不行，要去见他那张臭脸，太麻烦了。算了，还是躺平吧。这东西太惹眼了，得先收起来。小气鬼！韩风，韩风，别他妈的睡了！你爹，我跟你说一件劲爆的事情。你猜我今天早上知道了什么？知道了双休的快乐，知道了张秀师妹有多温柔多迷人。你这个老孤寡，是不是羡慕你爹我找到了道侣？你还不快搬去跟人家一起住？我这不是回来搬了吗？不是，我要说的不是这个。我听说昨天的相亲大会上，到最后就剩下江苏柔、叶龙渊和一个杂役弟子了。结果你猜怎么着？他选了那个杂役，真是笑死我了！你是不知道啊，那个人真是个大冤种啊！江苏柔不喜叶龙渊，才选了他当挡箭牌的。叶龙渊放出狠话了，要让那个杂役提子好看。这个怨种是道侣没捞到，还得罪了叶家，死定了！咦，你怎么不笑啊？是生来就不爱笑吗？等等，那个杂役提子，该不会就是你吧？不是我，
是你爹。兄弟啊，你可真是捡到宝了！那江苏柔可是咱们落霞峰第一美女啊！你小子赚大发了，以后发达了可别忘了兄弟我啊！苟富贵勿相忘。可你刚才不是这么说的，你说我是大冤种。哎，哪有啊，绝对没有。兄弟，我也就是想安慰你，那叶龙渊肯定会报复你的。叶家家大业大，还有结丹长老，他肯定会在暗中对你出手。兄弟，听我一句劝，跑路吧，命比啥都重要。你说的这些我都想过了，要是去宗门外面，那叶家才能毫无顾忌的杀我呢。在宗门里面，他们明面上还不敢怎么样，至于背地里，那就只能见招拆招了。那你就一直留在这里了，你别忘了，再过1个月就满5年之期了，还是要被赶下山去的。除非你去求求他，帮你混个外门弟子的身份，不然你一个杂役死了，人家可不在乎。外门弟子身份确实需要，不过这点小事不需要去求他。你说的对，这件事我今天就会办。对了，你这次回来是干嘛呢？搬东西？对啊，我搬去跟朋友一块住，只不过我现在有点不想走了，你一个人在这里我不放心。你要搬就赶紧搬，我这边正好一个人清静，早就嫌你话太多了，赶紧走吧。你这家伙，你要是真遇到麻烦，记住往山上跑。我住在前山第1排第3个院子。啥时候买了个围巾啊？还挺白，就是容易脏，擦屁股不方便啊。你才是围巾，你全家都是围巾，你才被用来擦屁股。嚯，这是只狐狸啊，还会说话。你哪儿来的？捡来的啊，会说话怎么了？很稀奇吗？很稀奇的，能开智会说话的灵兽，潜力巨大，很珍惜的，这绝对是个宝。要我说，至少300块灵石起步。300块？韩风，你要是敢卖我，我就跟你同归于尽。我从没想过要卖掉你，你是我最好的朋友。那你昨晚干了什么？少打听，对你没好处。不过这小家伙现在是无主之物，哪天跑出去被人抓了，人家可以随便处置的。他是我的灵兽啊，怎么能让别人随意处置呢？你说是你的就是你的呀，去灵兽峰登记认证一下，它就是你的私人财产，执法庭会保护的。行，我知道了。我说过，我不会认任何人当主人的，不会签订任何不平等的灵魂主仆契约。我知道，就是带你去登记一下，这是保护你。我们是最好的朋友，不是吗？什么叫最好的朋友？我们昨晚才认识，还没过12时辰呢。你对我说这些花言巧语是什么意思？是不是想哄住我，然后把我卖掉？你这小家伙，猴精的，我就是随口一说，你别乱想。你在我身上又没感受到恶意。哼，本狐狸是最聪明的，不聪明能在你们人类的围追堵夹下活这么久吗？人族高手如云，你没半点修为，是怎么活下来的？不告诉你。师兄，师弟有礼了，请问该去哪里登记考核，成为外门弟子呢？那边有牌子，自己看。唉，白跑一趟，王脸这家伙也没告诉我。哎，你等会儿，我看你怎么有点眼熟啊？你认识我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不就是昨天那个走了狗屎运，跟江师姐结为道侣的杂役弟子吗？你不是废人吗？怎么过来考核？一夜突破到5层了？哪能啊，是我一个同门快突破了，托我来问问。每月初1让他自己来吧。多谢。对了，师兄，你知道江师姐她住在哪里吗？你是说江师姐？你找她做什么？哦，瞧我这记性，忘了你是她道侣了。出门左拐，下山2里，外门弟子区最高处，那座白色2层小阁楼就是了。还要等大半个月，叶龙渊肯定会再派人来。我的住处太不安全了，必须买个防护阵法，但那东西太贵了，我得想办法搞钱。有了，用这株变异的3枝花，让赐福返还一株年份更高的，拿去拍卖。等卖了草药，换了灵石，买了阵法，就能安心躺平了。所以还是得去找江苏柔。叶公子，小姐从昨晚就开始闭关，说是一鼓作气要突破，任何人都不见，请您见谅。没关系，那我就在这里等。你竟然还活着！这家伙还真是不聪明，当然也不是酸下局分，但我不能承认知道被刺杀的事。叶师兄，这是什么话？师弟我活得好好的呀，能吃能睡，为什么不能活着呢？没关系，那我就在这里等。那个杂役太不靠谱了，竟然让你活到了现在，真是我的耻辱。你来此地去作甚？这里是外门弟子区域，不是你一个小小杂役能够过来的。可是宗门里也没有规定杂役弟子不准来外门弟子住所吧？甚至内门弟子住所也可以过去拜访的。至于我来此地，那自然是来找我道侣的。倒是叶师兄在我道侣门前徘徊，是有什么事情吗？他是在羞辱我吗？他明知道我追求江苏柔多年，这是在打我的脸。极度生恨了啊！不过不管我做什么，他都想我死，无所谓了。反正他也在利用我，我反过来利用一下，送他好东西，也算两不相欠。叶师兄还有事吗？没事的话请回吧。师弟我还要去拜会江师姐呢。我找我道侣能有什么事儿？我没什么事儿啊。你找他有什么事？
可恶！这个蛆虫一样的家伙，竟然要跟他双修！我的女神岂能被你亵渎？叶师兄，执法堂巡视宗门，你难不成要以大欺小，无故殴打我一个杂役？执法堂？你以为我会怕他们？那要不咱试试？你闭嘴！执法堂，闭嘴！闭嘴！这执法堂真不靠谱，喊2声了还不来，等他们过来都能赶上吃席了。小贼，别以为我叶家会怕执法庭，今日暂且放你一马，容你一条残命苟活几日。哦，叶师兄要杀我，这是为何啊？难道叶家家大业大便可以随意斩杀无辜弟子吗？这宗门难道是叶家的天下了？你这混蛋！江师妹闭关结束了，恭喜江师妹突破7品。师妹，师兄我特地前来祝贺你，没想到恰逢韩师弟，与韩师弟相谈甚欢，交流了一些修炼心得。你们2人来此作甚？他说的是真的吗？不是，他要杀我。这么坦诚的吗？表面功夫都不做一下。韩师弟，说话可要讲证据啊。好了，叶师兄既然也祝贺过了，便请回吧。师妹也没什么提己话要和你说，你来作甚？看来他也不是多待见这个道侣嘛，我心里平衡了。师弟祝贺师姐突破，另外有几句话想要说与师姐听。这也是一个恶心他的好机会。好吧，那你进来吧。谢师姐。岂有此理！我等了半天不让进，这泥腿子一句话就能进他闺阁，欺人太甚！我等了半天不让进，这泥腿子一句话就能进他闺阁，欺人太甚！师弟请坐。谢师姐。师姐，师弟昨晚得有人相赠一把匕首，不知道好坏，想请师姐帮忙品鉴一下。不过是一把凡铁罢了，连灵气都无法容纳，没有半点用处，还不如你昨日那把锈迹斑骚的下品灵气呢。不过礼轻情意重，毕竟是你有人送的，还是留着吧。原来如此，东西可以给别人，但别人没法用，以后就算被抢了也不怕。这赐福还真是好东西，既然能送出去，那我的计划就能行得通了。什么味道？好香好香！哇，好香好香！好可爱的灵兽啊，我可以抱抱它吗？师姐，看看这朵3枝花如何？几十年药灵的3枝花，能换几百灵石吧？对我来说不算什么。既然如此，那此花便送给师姐吧。送给我？师弟资质浅薄，用此花也是浪费。师姐天资聪颖，又会炼丹，才算是物尽其用，还望师姐收下。好吧，我收下了。不过我不能白拿，它价值300灵石，我给你360。不用不用，道侣之间说钱就见外了。师弟我也确实用不着灵石。那好吧，说买卖确实不合适。这样，我也回赠你一件宝物。他真把我当道侣了？你被损鸡竟会惦记上了，是我的不对。这是护身玉佩，能抵挡筑基以下3次攻击，输入灵气便可激活。你现在有灵气了吧？能了，昨晚吃了师姐给的凝气丹，已经可以修炼了。那就好。不过你若是愿意把那个小灵兽送给我，我倒是可以再给你一件更好的灵宝。你还说你这次来不是卖掉我的？我真不是要卖掉你的。那你是要把我送人？你要是敢，我就挠花你的脸！我也不会把你送人。师姐，不好意思，这只小狐狸我饲养多年，感情深厚，实在是没办法送人，抱歉。没关系的，是我唐突了，我这边冷清，要是有个小灵宠说说话也好，没有也罢。没关系的，是我唐突了，我这边冷清，要是有个小灵宠说说话也好，没有也罢。这小狐狸挺可爱的，舍不得。交易完成，2不相欠。寒风赠与道侣35年药灵3枝花1株，获得10倍赐福返还。350年药灵3枝花1株，是否领取？师姐，师弟事情已了，先行告辞了。日后若再得奇珍异宝，还会送与师姐。慢走，路上小心。他真的只是来送花，对双修一事闭口不谈。等等，送花还要再送？想讨好我，那我就照单全收，看你能坚持到几时。王莲已经走了，今天要做3件事。第一件，成为外门弟子，失败了。第二件，去把这350年药灵的3枝花卖掉，换个阵法保命。第3件，给小狐狸办个身份证经。隔着老远我都能感受到磅礴的灵气和药力。你来感受一下，这花里有没有药力？
有呀，入口即化。咦，怎么一点感觉都没有呀？你要去干什么？是不是打算把我卖掉？把花卖了。可是那花没药效，卖了那不是骗人吗？你是个坏人！哼！卖了换零食给你吃。你真是个大好人呀！果然，想做见不得人勾当的不止我一个，就是这里了。客官是要买还是要卖啊？买东西需要缴纳5块零食保证金，卖东西需要5块零食的鉴定费用，概不会换。卖东西，敢问小哥是何人帮我鉴定啊？还能有谁？自然是大名鼎鼎的池怀君。他长有一双金金火眼，任何宝贝只要他瞅一眼，就没有打眼的时候。哦，原来是池怀君啊！久仰久仰。池怀君正在里面给人鉴定，你等里面的人出来就能进去了。多谢。池怀君是谁？这么出名？不清楚。那你还久想？久想个屁！那你还久想？久想个屁！这药草草药是真的，不怕鉴定。至于买家炼丹失败，那是他自己的事。下一个。就是这里了。晚生拜见池怀君前辈，久仰久仰。寒风道友不必客气，请坐。前辈，我想卖一株灵草。第一次来吧，经常来的会在我说话前便将5块零食的鉴定费放在这里了。是，晚辈失礼了。能让你到我这里来卖的，想来是比较珍惜的灵草吧？是木灵三针花。如此普通的药草，那想必年份一定很高吧？350年药龄。350年？谁会把那么普通的三针花养350年？小友莫不是在逗我？你看，这株三针花是我无意间……你不需要告诉我这是怎么来的。拍卖场有规矩：第一，宝物不问来路；第二，卖主不问身份；第三，任何物品由我鉴定拍卖后，一切后果由我拍卖场承担，与卖主再无瓜葛。晚辈明白了，谢前辈解惑。药力充沛，确实是350年以上。咦，此处怎么会有一道咬痕？当真是暴殄天物，好在影响不大。此物可以拍卖，我给你2个选择：第一，2500零食卖给我们；第二，拍卖2000起拍，我们3期分成。3期分成，要卖到3600零食以上才能超过2500，会有人花这么多钱吗？还是稳妥点儿。怕什么？富贵险中求，咱去拍卖，肯定能多卖零食。不如听听你那只小灵兽的。行，那就拍卖。好，来人，将此物送到拍卖会，作为今日压轴。小友现在可从后门直接入场观看。多谢前辈。冒昧问一句，您乃堂堂结丹强者，之前鉴宝有过看走眼的时候吗？笑话，我池怀君一生鉴宝无数，若有人能在我眼皮子底下犯假，我当场把这个玉镯吃下去。日后小友若还有此等宝物，随时可送来，我们随时欢迎。原来如此，谢前辈。等你们发现被坑了，怕是就不会欢迎我了。要是赔了，我把你卖了换零食。还有，不许再说话了。诸位，接下来便是我们这次拍卖的压轴之物——一株三针花。众所周知，三针花是炼制负铃铛的重要材料，药龄越久，效果越好。而这一株经过池怀君亲自鉴定，有着350年的药龄。主持，你没说错吧？300年药龄的三针花，哪个老怪会这么闲？也许是野生的也说不定。此物我们亲自鉴定过，道友若是不信，我们欢迎任何人上来亲自检测。在下丹霞峰上品丹师赵怀云，并非信不过池前辈，实是见猎心患，想衣冠这罕见灵药，长长见识。有池怀君和赵丹师做背书，我们自然信得过。这药力果然确实是350年以上药龄。主持，此花我要了，我要凭此丹晋升大师级境界。赵丹师稍安勿躁，请坐下竞价。拍卖场自然是价高者得。我是不是坑了一个无辜的受害者？理应如此，是在下冒昧了。三针花起拍价2000零食，每次加价不得低于100。竞价开始。我出2500、2700、3000，我叶家出3000，谁敢与我争？叶家的人有意思了。我赵怀云出3100，我叶家3200，我江家3300。江老二，你非要与我作对不成吗？我那侄女江苏柔即将晋升上品丹师，老夫拿此花给她做贺礼，不可以吗？兜兜转转，这件宝物又要回到江苏柔手里。哼，
你们家那个江苏柔眼光真是奇特，选个普通随手同行，真是让人笑掉大牙。我们江家的女儿行事自有主张，她选择的人哪怕是个凡夫俗子，我们江家也能把她培养成栋梁之才。我出4300，诸位前辈，卖我谢家族个面子，这个机会对我很重要。既然赵丹师开口，我江家就卖你这个面子。我叶家4500。赵丹师，药草你来炼，但要你拿最好的一颗去晋升，剩下的给我们叶家，我们双赢，如何？好，一言为定。可惜啊，本来还能多赚一些的，愣是被叶家搅和黄了。咦，等等，炼制出的丹药是给叶家用的，这么一想，我那点坑人的愧疚感瞬间就没了嘛。下个月初1有好戏看了。炼制出的丹药是给叶家用的，这么一想，我那点坑人的愧疚感瞬间就没了嘛。下个月初1有好戏看了。本次君子拍卖会圆满结束。这位道友，请随我来，为您结算灵石。4500灵石，3期分成，您分得3150灵石。这是您的灵石，请收好。分量不差，这家商铺果然信誉可靠。这么多！小韩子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这些零食你准备分我多少？我要先去买东西，买完了有剩余的给你随便吃。那你可不许全部花完呀，记得给我留一些。要是没有我，你可赚不到这么多零食。嘘，我知道了，你别说话了，不要让别人发现。得小心点儿，叶家的人说不定会找麻烦。爹，娘，如今被叶龙渊记恨上，不能再像以前一样了，必须留在宗门里才安全。得想个办法，先弄个防护法阵回去，然后接着躺平。希望能买到物美价廉的阵法。道友里边请，请问需要什么类型的法宝？在下可为您引荐。我想要一个防护阵法，请问在什么地方？阵法在2楼，请随我来。我们法宝阁的宝物不少都是宗门气阵风弟子长老炼制的，品质最好。气阵风，直接去买虽然便宜，但要登记名字，太显眼了。那把剑。道友可是看上这把飞剑了，此剑名为御风剑，用它御风飞行速度远超普通飞剑，尤其适合风灵根的修士。御剑术，逃跑得快一些，而且我就是风灵根，只可惜风灵根太稀少，这把剑一直无人问津。道友若要，原价2000，1800灵石卖你。等等，买下来送给江苏柔，赐福返还，那不就是中品灵宝风属性飞剑了？价值上万灵石啊！可是我总共就3000多灵石，还是先去看看阵法吧。好的，道友请随我来。这边便是防护阵法的区域了，这些都太贵了，不看，只看3000以下的。道友是想要极致防御，还是攻防兼备，或者带些其他作用的？您看这个五虎反伤阵，以虎灵咆哮之力为阵，五行之位为引，坚不可摧，还能反伤敌人，还能有其他的作用。再看这个血甲传送阵，虽然防护稍弱，但震破之时能激活传送，立刻脱身。不过传送是随机的，而且是一次性的，反伤会暴露实力，被抓走的就是我。随机传送，万一传到妖兽老巢，不是去送菜吗？怕什么？富贵险中求，要那个能传送的，大不了咱们跑路当散修去。你真是这么想的？主要是那个便宜，才1500，第一个要2500呢。说了半天是想多留些零食自己吃。这2个阵法能抵挡什么境界的攻击？筑基以下看时间，筑基以上，前者能挡3次全力攻击，后者能挡2次。布置好后能移动吗？当然，阵旗和材料都是活动的。这个1500。下面那把剑1800，加起来3300。是的，道友，再便宜便宜，打个折，我2个都买，2500灵石怎么样？这么狠的还是第一次见。道友，我说的价格已经是折后价了，最多再便宜100，3200，您看如何？你看，你都说那剑不好卖，卖给我它就变成了灵石，而且这阵法是一次性的，我用完肯定还来找你，让你拿抽成，对不对？3100。不能再降了，2800不能再提了，我就没那么多灵石。3100，2800，我又不是掌柜的，没办法给您便宜这么多啊。那你可以去问一下掌柜的。唉，行吧，你等我。我们掌柜说了，交个朋友，3000灵石少一个都不行。这个价格已经相当于气阵风的内部价了。2900，欢迎道友下次再来。3000就3000，成交。唉，刚到手3150块灵石，还没捂热乎呢。
就又送出去了3000。道友，这是您的宝贝，附有说明，请收好。这剑给江苏柔，换成只有我能用的中品灵宝，岂不快哉？唉，要是会御剑术该多好，直接飞过去，省时省力。师兄，师弟前来为灵兽办理登记。不是养的，是捡来的。哪个师兄那边养的？他怎么不来跟你一起交接？收养的？做过物种血脉检测吗？没有。修为物种？狐狸没有修为。没有修为，那特他妈叫野兽，不叫灵兽。你在拿我寻开心？你才是小笨蛋！哼！哟，会说话，开智挺早，看着像通灵玉壶，给你登记了。主人姓名、身份、境界：寒风，落霞峰普通弟子，初级境界，没有修为。嘿，野人配野兽。好了，登记完成，把这个戴他脖子里，烙印你的灵魂印记。二哥，抢了你道侣的那个灰衣男人，刚在我这儿登记完，正往山下走呢。黑金蒙面，头戴斗笠，抱着只通灵玉壶。随便找个人弄死吧，别亲自干，为这种垃圾不值得脏了手。你是通灵玉壶吗？不是啊。那你是什么？我忘记了，但我血脉比他们高级好多。哦，看来你的血脉很值钱啊。不值钱，不值钱，我就是野兽。对了，咱还有多少灵石？你这个败家胆！100多吧，我可没说要养你。快躲，有恶意！小狐狸，快去找执法庭的人来救我！你怎么可能破我的防？必须速战速决，不能留下活口，暴露我的修为会引来更大的麻烦。风属性天灵根在速度上果然占尽优势，练7期5层，你跑不掉的。糟了，他会御剑术，这下追不上了。头好晕。有人来了，必须在他们发现前处理干净。执法堂还是敌人，不管了。这小子够干脆利落的啊！反杀2人不超过几息，收尾就跑，够果断，不拖泥带水。江师兄，可是他解决了2个人，我们不逮捕他吗？哼，他解决的是鬼祟刺客，又不是同门。咱们的弟子被刺杀，反杀了敌人，还要逮捕自己人不成？我倒觉得这小子杀伐果断，挺有趣的，适合进咱们执法堂。走，跟过去瞧瞧，看看他什么身份。行，师兄，我听你的。这里不是杂役弟子的住所吗？对，是第1排第8号院子，我们回去查一下就知道了。第8号院子住着2个人，王冕和回风。回风这个名字好熟悉啊，可不熟悉嘛，那不就是江淮阳你的妹夫吗？什么我妹夫？我哪来的妹夫？哦，不是，那个王冕和他道侣张秀已经搬到外门弟子住所了，现在那院子里只剩子3寒风1个人。这个子3寒风是什么修为？他有个屁的修为啊！远近闻名的废人，进山门5年都没练出灵气，本来下个月就要去外院历练了，结果福星高教，让你妹妹选成了道侣。这事儿有你们江家帮忙，他指定能留下了。行吧，那个寒风他是不是有一只白色的灵狐？这谁知道呢？我平时可不会去关注一个普通弟子。多谢师兄，告辞。不送了。师兄，那小子是个不能修炼的废人，那不扯犊子吗？就他秒杀炼气5层修士那股干脆劲儿，至少也得是7、8层的修为吧？他这个年纪怎么也算资质好的了？我也觉得这件事不寻常，这名新弟子引起我的注意了，现在去登记处问问就能确定了。哟，内门的师兄有什么事吗？今天或者最近有没有一个带着白色灵宠来登记的弟子？有啊，这不是巧了吗？就在大半个时辰前，有个弟子过来登记一只稀有灵鹿呢。我看看啊。哦，叫什么名字？叫林云。哦，叫林云啊。我知道了，我会去查一下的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叶龙泉。叶家的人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一个杂役弟子，却有炼气7、8层的修为，杀人如此果断，他身上有大秘密啊！看来我妹妹选择他不是赌气，而是慧眼识珠，越来越有意思了。这件事不要告诉任何人，我们多观察观察。走，回执法庭。
刚才那是来警告我的，坏了，得赶紧告诉二哥。二哥，你派去阻拦那个人的人手出发了没有？派了，怎么了？现在失去联络了，坏事了！江家那位刚刚来找过我了，他问了灰灰男人，然后又点出我是叶家的人，这是警告我们呢。哼，这是发现了，不出意外，我派去人被他给解决了。江家又如何？哼，这小子抱上了江家的大腿，为了苏柔师妹，就让他再蹦跶2天，明的不行，我就来阴的。你吃了多少零食啊？没吃多少。没事，你帮我打架，给你零食吃是应该的。对了，你明明没修为，为何速度那么快？还有，你看了那人一眼他就倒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天赋本领吧。所以你没境界，但有很多天赋，能感知恶意，能闪电般移动，还能迷惑敌人，外加吸收灵气变成小球。活人也能吸，只不过容易挨打，后来我就不吸了。你还能吸活人的灵气，那肯定容易挨打啊！来，用一下你的天赋本领，把这2个家伙帮忙处理了。好恶心啊！我不喜欢这样，但是对我灵气损耗也很大呀。这件事我很难办啊。5块零食，成交。这玩意儿对修为提升有帮助，可惜我用不上。要不了多久就能收获一株高年份的白绫罗花了。哦，这么大方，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说吧，又有什么脏活需要我来干？这个储物袋是你的了。对了，姑娘，你是个母的。放开我，你这个臭流氓登徒子！行了，说正事。你还记得去江苏柔那边的路吗？记得啊，怎么了？那你帮我把这个送过去。风灵剑，这不是你昨天才花了1800零食买的吗？这么贵的东西，你要送给那个女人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是一只舔狗。什么舔狗？说的那么难听，这叫爱老婆，疼老婆，懂吧？哦，那你为什么不自己去？自己去不是更能显得有诚意，更能讨她欢心吗？因为他更喜欢你，你去的话，他肯定会收下的。他问起，你就说我卖了积攒的药草换的，这个瞒不住。那好吧，我会多听你美言几句的。他开心时，你就顺伴提一句，说我也想御剑飞行。这是为什么呀？你别管，说就行了。想让我当舔狗？哼，系统和道侣都只是我的工具人罢了。这个阵法布置好，这里才算真正安全了。天大地大，躺平最大，可以舒舒服服的躺平喽。嘿嘿，帮人办事，我最在行了。小家伙，你怎么来了？快进来。苏柔姐姐，别害怕，2楼的高度又摔不死。可是会疼呀，摔到屁屁很疼很疼的。真可爱。姐姐你笑起来真好看，你应该多笑一笑，别人看见你笑一定很开心。姐姐又不是卖笑的，倒是你这小家伙真讨人喜欢。我今天来找姐姐是有2件事。哦，你说吧，有什么事情？第一件事就是人家想姐姐了，想要过来看看姐姐呢，想要跟姐姐贴贴抱一抱呢。小嘴真甜。然后呢？第2件事是什么？第2件事就是有礼物要送给姐姐。一把剑？你送我一把剑做什么？这是一把下品灵宝，还挺值钱的，哪来的？这是韩风昨天晚上买的，让我帮他送给你。韩风买的？他区区一个杂役弟子，哪里买得起这样的灵宝？不是2000，是1800，真的，我跟他一起去买的。韩风说这是他5年来偷偷种植药草换来的灵石，昨天他拿着所有积蓄砍了半天价，才用1800灵石拿下的哦。1800，这都是他的血汗钱啊，我不能收，无功不受禄，你还是拿回去吧。不行，他说这是送给江师姐的见面礼，还请师姐笑纳。可是他已经送了我灵气和3针花，这叫没送过。可是你也回赠他好多东西啊。姐姐你想想看，他一个没有修为的杂役弟子，却拥有这么好的灵宝，要是让别人知道了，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啊！特别是叶家人肯定会来抢的。这灵宝对他而言是灾祸，姐姐你就当先帮他收着，好不好？这是他给我的任务，姐姐要是不收，我完不成任务，回去他肯定会惩罚人家的，他会打人家的小皮皮，还会克扣人家的伙食，太残暴了！什么？他还敢打你？咦，是不是说的过火了？也不是啦，他就是这样吓唬我的，他才不舍得打我呢，他最疼我啦。他给我好吃的，给我好玩的，还跟我一起晒太阳。
我们是最好的朋友。在我看来，他对你一点也不好。把他送给我，在我这里，你手数不清的天材地宝可以吃，还有最好的窝。姐姐，你有家人吗？有父母吗？有兄弟姐妹吗？有好朋友吗？有啊，我有一个哥哥，一个姐姐，还有2、3个闺中密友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你有很多追求者，很多资源，还是天骄，对吧？可他什么都没有，他只有我了。他只有他了，我竟然还想抢走他仅有的。哎，那好吧，这件放在他那里的确不是好事，我先替他保管。只是他又送我这么贵重的礼物，我该回赠什么呢？不用回赠的。不过韩风说第一次见你时，你御剑飞行好飒，不如你送他一个御剑术吧，让他带我飞。御剑术太普通了，我这有家传神通飒风飞羽，是进阶版，更快更强。这把飞剑也给他。哇哦，姐姐你真是全天下最贴心的好姐姐，有你这样的道侣是8辈子修来的福分啊！你告诉他，这个神通可以挥出锋刃对敌，让他勤加练习，练气5层就能发挥威力。记住了。下这么大血本，还能沉住气不提双修，小杂役有点意思。赠与道侣下品灵宝风灵剑1把，获得10倍返还；中品灵宝御风灵剑1把，是否领取？等的就是你，领取。面应该是看不到属性的，不过我还能看到好感度，那是不是意味着我能看到别人看不到的隐藏任务？中品灵宝，漂亮！有了御风灵剑，这寒冰匕首好像只能用来割草了啊！这姻缘赐福系统简直是神仙手段。有了御风灵剑，这寒冰匕首好像只能用来割草了。这姻缘赐福系统简直是神仙手段。可别人都是长辈大能帮忙灌顶提升，我啥也没有，就脑子里有个东西，它到底是什么？为什么会帮我？记得这姻缘赐福可以交流。赐福大人，您在吗？晚辈冒昧问一下，您是谁啊？是人还是仙？是人也是仙，是神也是意志。我只是一道存在，我可以是任何形态。这啥意思啊？能不能说点我能听懂的吗？您为什么要帮助我这个小杂役？因为你不能修炼，不能自主提升修为，所以需要姻缘赐福来帮你。因为你太废物了。好吧，晚辈有个不情之请，您这么神通广大，知不知道我的爹娘在哪儿？不可言。唉，啥也问不出来。再问最后一个问题，您怎么称呼？叫我心祖，温馨的馨，祖宗的祖。哎呀，韩风，你小子出息了啊！这么大的一座阵法是你弄的？他对你真好，真让人羡慕啊！江素柔给的，保护我的。我来找你，半路见到了小狐狸，一起给你带来了，给你送件新衣服。看你上这件都洗得发白了，丢不丢人？哟，吃上软饭的人就是不一样啊，说话就是硬气。那可不，对我确实不错。我们也有的，这都是苏柔姐姐送给灰灰的，我们不比你差。嚯，灵气飞剑，还有神通，真是人比人气死人啊！你家这江苏肉对你可真好。江苏肉，你不觉得酥肉和酥肉很像吗？是，小酥肉好听。行了，我过来是说正事。下个月初1就是祭祖大典了，那是祭拜仙道祖师的大典，咱们18岁的弟子都能参加，每个人1生1次，能得祖师赐福，洗精伐髓，好处多多。祭祖大典？哦，想起来了，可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呢？我只想躺平啊。怎么，这祭祖大典你要去啊？兄弟，你发烧了？那他妈的可是祭祖大典啊，1辈子1次的大机缘，谁会不去啊？对祖宗不敬，长老知道了，把你剥皮抽丝都是轻的。行吧，到时候咱俩一起去。不光咱俩，张秀、你的江师姐还有叶龙渊，今年都18岁，那可是一场龙争虎斗，叶龙渊肯定会趁机对付你，到时候你跟紧点我保护你。祭祖大典很危险吗？当然危险，几千人进秘境抢仙缘，互相争斗，表现越好，祖师爷越青睐。你说大家能不拼命？要不是不允许下死手，每年至少得淘汰1大半。所以可以光明正当的揍我，还能喊一群人来揍我，对吧？对啊，有道理。那我还跟着你干嘛？我不如去跟着其他高手，实力比你强多了。而且你以后不要再往我这边来了，离我远点。这小子是怕连累我。你这没良心的家伙，我还能不管你吗？走了，我回去练功了。咦，飒风飞羽，这是什么神通？我不是要御剑术吗？苏柔姐姐说这是更厉害的御剑术，玄级神通，能飞还能打架，跟你那把灵宝一样值钱，这波不亏吧？你最棒了，第1大功臣。
原来如此，这神通天生适合我，得赶紧学会。呜呼，飞喽飞喽！速度比昨晚的刺客可快多了，再试试威力。去，威力不错，打不过，跑总是跑得过的，麻烦但不得不去。威力不错，叶龙渊打不过，跑总是跑得过的，麻烦但不得不去。这要是打在人身上，还不得疼死？又多一道保命绝招。这块是我的，不许抢！没人管的日子真舒服。等成了外门弟子，就换个大院子，种满药草，天天躺平。有恶意！公子，不好，他的房子里有防护大阵，我们刚刚一头撞了上去，好疼啊！不行，刚刚我试了，这个阵法很牢固，还有着反击的能力，一盏茶的时间根本不可能打得破，我们俩实力不够。收到，我们这就撤退。又是3名男子，这家伙还真是有毅力啊，都第3次了。二位这么着急走吗？这是要干嘛去啊？公子，这小子出来了，我们可以杀他。内心从白，大哥，你当我是聋子吗？我买这大阵不就是为了防你们这种人？杀了他们，就会引来更强的，麻烦不断啊！来得早不如来得巧啊！救命啊！杀人了！这边有人要杀人啊！